十几万的预算，一台 C 型房车，来，赶紧摆些二手房车啊！今天我们搂它啊，来自江铃的巨威房车。哎，你们看这个行不行啊？就十几万块钱，2.8T 的动力啊，柴油发动机，手动挡啊，手动挡，但是它加装了 ACMT 的啊，没有离合器，这个的是个黑科技啊，它就直接推挡。我开过，动力挺好的一台车 ，GMC。用的493的发动机啊，50铃的技术，车辆很好，后驱后双胎，而且呢，它是一台 C 型房车，车长5.9米，车高2.9米，车宽2.2米，蓝牌 C 本就可以驾驶啊，确实很气人，而且特别好看。户外有抽拉式厨房，上面有一个飞亚马的遮阳棚啊，窗户什么都还比较通透。车呢，开门电动踏步，防蚊纱帘、隐私帘，哎呀都有啊。咱们一步上的车内啊，巨威的上装，纯美式的家具啊。这张床的尺寸是1.4米×2米的一个尺寸，然后对卡座合载6人，真的美式装修。它叫巨威房车，这些家具的板材都是很好的。像这种家具呢，我们就是那种什么，百看不厌，属于耐看型的。你看那些高科技的也好，什么。小清新那块看时间长会审美疲劳，但是看家具，看这种老式家具会很舒服啊，是一般50-60岁的大哥大姐会很喜欢。床的左边是一个洗手间啊，一体式吸速开模的一个洗手间，配了一个电动粉碎马桶，挺大挺宽敞，晚上起夜什么的特别方便，而且在这里洗澡啊，它的空间感是有的。有外推窗，有双向换气扇啊，这边还有水龙头、洗脸盆啊，什么什么都可以。来，一步走到外面，美国车啊，在这个地方会放保险箱，柜，哎，这是储物的空间，不大也不小。然后到厨房这里呢，180升的清水箱哦，下方有英特尔的冰箱，这里有个抽油烟机，上方是橱柜。下面还有橱柜，6座，把这里放下来才可以拼成床。这台车呢是拥有一台3张床，6座6卧啊。外推装，这个是采光，整体的采光其实是非常好的。纯美式车的额头床，一定有窗户啊。但是有人说你花这窗户有什么用呢？采光呀、啊。对，如果说不用这张床，掀起来是个电视机。这张床的尺寸呢，依然是1.4米×2米的一个尺寸，所以两个人完全是够的。整车呢搭载了一个500安时的锂电池，然后有3000瓦的一个逆变器，180的清水箱，配置还是可以，很可以的。一般的车载家电都是有，而且这个 GMC 江铃这台车的品质还是有的。2018年登记上牌，目前行驶了5万多公里。应该是实表，但是我们这里现在卖车呢，只接受第三方的检测报告。你买了，我这个钱我会出的。如果检测有问题，那就不要买了，是吧？就是这个情况啊。上方有个红堆的顶置空调，下面呢有柴油的驻车加热，一体机啊、热水暖风一体机，有行车空调，有固定空调，然后连天窗都有3个，整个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块天窗，8块玻璃窗啊，采光真的是很好，而且它的厨房够大，这家伙的厨房啊，真的够大。C 型车的好处就是可以住一家6口人，6个椅啊，一起去出行，这就是它的好处。手动挡 ACMT 也是手动挡，它是不需要踩离合器啊，10多万块钱，哎，很香很香，哎，再见。